今天召集诸位，是想宣布一件重要的事情。或许有人已听到过风声，最近我确实打算重修群玉阁。重修群玉阁？这可是个大工程，坊间传闻确有其事啊，难怪前段时间建材价格飞涨。群玉阁对宁光大人意义非凡，如果能搭上这条线。宁光大人，有什么需要我们帮忙的吗？不必心急，前些日子消息传开后，有不少人通过各种渠道联系我，想要加入到这个工程中。眼下我手里确实有几件事想委托给诸位。如今工程已经完成选址，各式建材准备妥当，但尚有三件至关重要的物品没有着落。这三件物品分别是明霞浮生石、千奇核心以及仙家符箓。这恕我冒昧，除了浮生石外，后面两样我从未听说过。规格够大的浮生石才能冠以明霞之称，这是保证群玉阁能够升空的基础。千奇核心则是群玉阁内机械结构的核心。至于仙家符箓，它的效用是将机械装置与仙家术法有效结合，同样不可或缺。虽是三样罕见之物，但以诸位的人脉和能力，找齐它们应该只是时间问题。兵贵神速，一切全看效率。我会以好价收购你们找来的材料。此外，前三位找齐材料的人将得到一次向我提问的机会，无论是什么问题我都会回答。我相信以此为报酬，必不会令各位失望。这东西虽然难找，但如果能问到离月港明年的规划，那就是天价的生意了。谁从宁光大人那里问到消息，谁就掌握了先机。嘿嘿嘿，真是巧了，不久前我刚听说过有关浮生石的传闻。各位，恕不奉陪了，我先行一步。可恶，我们也赶紧出发，不能被别人抢先了。重修群玉阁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我们也去看看吧。刚才我说的话你们都听到了吧？如何，可有兴趣参与此事？只要是我知道的事，均可如实相告。真的吗？那我要问宁光小姐是怎么经商的，这样以后旅行我们就再也不缺摩拉用了。当然可以，不过传授多少心得全看二位的表现了。群玉阁重建一事占地较大，我将地址安排在黄金屋外的废弃矿场，收集到的材料都送去那边吧。我另有要事，不能陪你们前往现场，你们到了那里联系我的秘书就好，千万注意时间，难得的机会可别被别人抢先了。宁光小姐真是个大忙人呢，我们也快点出发吧。首先得先从玉金台离开。诶，你看那边气氛好像有些微妙。诶，小姐，我看你风度翩翩，气质不凡，一看就是在这次重修群玉阁中独占鳌头的料。我们这里有关于那些材料的情报，来，咱们找个安静的地方说话。不需要，
别这么说嘛。别走啊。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跟上。是。你听见了吗？那些人好像有情报。哎，我们现在最需要的就是情报了，快跟上去看看吧。咦，好像不在这里，我们往下面找找看吧。嘿嘿，小姐，这次你终于没地方跑了吧？放心，我们也不是什么坏人，出点钱就能换到宝贵的情报，大家谁都不亏嘛。老大，我总有种不好的感觉，你看他身上的气质明显和别人不同，头发也是白的，不像是普通人。那又如何？好不容易遇见一只飞鹰，不宰他一刀，咱们的赌债怎么还？我说了，我不需要你们的情报，如果你们刚刚没有听到，那我再重复最后一次。哎，小姐，你说你这么大一个人，怎么一点常识也没有啊？这不是你需不需要的问题，你只要乖乖的把钱拿出来交给我们就好。我别狡辩，你有钱我看到了，你先去琉璃亭点了满满一桌子菜，却只是稍微尝了尝，然后又去新月轩万民堂把招牌菜全点了一遍，又是每样只吃一口。如果不是富家千金小姐，哪来如此奢侈的习惯？既然你这么有钱，分我们一点怎么了？虽然师父叮嘱过不要在离月岗里动手，算了，或许这也是命吧。老大，好像有点不太对劲。怕什么？咱们卖情报又不犯法，他要是敢动手，咱们告他个倾家荡产。哦，又是你们几个。千言君，千言君怎么来了？是你干的？哼，多管闲事，信不信我？住口，还敢威胁别人是吧？跟我们走一趟。大人别生气，您听我慢慢跟您解释。申鹤。申鹤，我的名字。哦，原来你叫申鹤呀。我的名字是派蒙，这位是旅行者。我听说过你们，刚刚谢谢你们帮我解围，虽然我自己也能解决，据我判断，只要抓着那个人的脑袋敲三下地面，他应该就会服软。用那么暴力的办法啦，这里可是离月岗，要遵守离月岗的律法。律法？我确实没有听过。啊，真的假的？那你以前……是我的肚子在响，因为没有吃饱。居然这么坦率地承认了。说起来，刚刚听那些人说，你到许多餐馆点菜，每样却只尝一口，这样肯定是吃不饱的吧？你有什么想吃的吗？清新、琉璃百合、琉璃带，这些是我平时吃的。药材？好像解释不通。不补炉就在这附近吧，我们不如带申鹤去饱餐一顿好了。毕竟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嘛。嘘，你说申鹤他会不会是仙人呀？他好像是第一次来离月岗，也缺乏很多该有的常识，如果是仙人的话就能解释得通了。到底是哪一位仙人呢？
真让人好奇。两位是来抓药的吗？可还记得药方？清心、琉璃百合、琉璃丹，各要半斤。这是什么药方？简直是拿药当饭吃。给，这就是本店全部的存货了。多谢。啊，这真的在吃。不饿了，多谢款待。不好吃，其味虽略带清香，但吃多了就只剩下苦、酸、涩。那生后为什么宁愿吃这些，也不吃饭馆里的菜呢？要是我有很多魔拉的话，我肯定要去最高档的餐馆，点好多好多好吃的，一口气全部吃掉。因为我也不确定以后自己会不会留在这里。人间的饭菜固然美味，但若是我将来回归山野，对美食的回味反而会成为修炼的阻碍，所以浅尝辄止，明白各中滋味便好。回归山野，不会错，这个人绝对是仙人。我的事暂且不提，两位接下来有什么打算？对啊，差点忘了，我们可是来参加重修群玉阁比赛的。但耽误太多时间，事情可就做不完了。原来如此。那个比赛，我刚刚路过的时候也有所耳闻。嘿嘿，毕竟赢了的话，不管什么事情都可以问呢。申鹤也是来参赛的吗？我确实是为重修群玉阁而来，不过此前并没有参赛的想法。如今承蒙你们照顾，我也想助你们一臂之力。放心，并不需要什么回报。哇，这怎么好意思？不过有仙人帮忙的话，事情应该会好办许多。那事不宜迟，眼下我有一个作战方案。好哎，申鹤提出来的方案一定很厉害。厉不厉害我不太清楚，不过应该很有效。只要把排名比我们靠前的人全部干掉，我们就会成为第一名。不可以，怎么想都不可以吧。是吗？但我听说竞争本身就是相互倾轧，相互算计。我们可是要堂堂正正的拿下第一名。明霞浮生石、千奇核心，还有仙家符箓，我们就按顺序找好了。首先是浮生石。我说怎么店外就能听到争论的声音，原来是你们来了。白竹，你怎么来了？宁光小姐要采购一批伤药，店里的药材不一定够用，所以我亲自过来筹备。咦，宁光小姐要这么多伤药做什么？我也不清楚，听说他要重建群玉阁，可能是工地上要用吧。总之是客人的隐私，我不便多问。他还从我这里借走了七七。啊，步步炉现在非常缺人，几位要不要留下来做份兼职？不了不了，我们还有别的事情。说起来，白竹见多识广，有没有听说过明霞浮生石？是说群玉阁要用的那种吗？我记得七藏山经里提到过，明霞浮生石激活后可直上云霄，非常稀有。有铭文记载的明霞浮生石基本已经被开采完毕，皆是有主之物。啊，比起我，飞云商会应该对此更为了解。原来如此，那我们去飞云商会问问吧。谢谢你啦，白竹。不客气，祝你们顺利。有什么需要的话，来步步炉找我就好。宁光小姐需要的伤药，未免有点太多了。重修群玉阁，原来是这么危险的事情吗？奇怪。
少爷，您终于回来了。嗯，何事惊慌？最近商会里多了些五花八门的订单，搞得我们手忙脚乱。老爷特意吩咐，若是看到少爷，务必要请您留下来帮忙。原来如此，你先安排人手将订单分类，稍后我亲自处理。太好了，有少爷在，我就放心了。秦秋，原来你在这里呀、啊！我们想向你打听点消息。旅行者派蒙，请稍等片刻。阿旭，我有客人，你先去忙吧。商会的事之后我再找你细聊。明白了，少爷，几位贵客，你们慢聊，我先告辞了。没想到你们今天会过来，怎么了？有事要我帮忙吗？秦秋，你听说过明霞浮生石吗？哦，我懂了。你们也参加了宁光举办的比赛吧？也？难道说……啊，不瞒你们说，飞云商会如今确实有一块明霞浮生石，但也只有一块，是别人寄放在我们这里拍卖的。在你们来之前，已经有不少人问过价。俗话说，物以稀为贵。我估计最后的成交价可能会超过5亿魔拉。5亿魔拉？其实我也不建议你们拍下这块浮生石，溢价严重，并不值得。可是没有明霞浮生石的话……别急，不知几位可曾听过明海七侠真君？那是谁呀？明海七侠真君曾经和离水叠山真君关系很好，不过我印象里他应该已经仙逝了。没错没错，没想到除了我以外还有人对他有所了解。闲云录中记载，宁海七侠真君曾亲手修建一方洞天，存放各类奇珍异宝，其中就有你们要找的明霞浮生石。宁海七侠真君仙逝后，洞天也随之荒废，淹没于历史的尘埃。幸好我近日收集了一批野史孤本，从中读到过有关这处洞天的蛛丝马迹，几番比对，基本可以确定洞天是在离沙礁附近。太好了，不过我们真的可以去拿吗？会不会有点不敬仙师？无妨，据我了解，明海七侠真君生性豁达，即便他活着也不会计较这些小事。生性豁达、相当新奇的观点，敢问是出自哪本典籍？山野间的传闻而已。走吧。总觉得这位姑娘跟在下的一位朋友有些相似。对，还有一事，仙人洞天构造精妙，通常会自带防卫机制。如今它荒废许久，或许还会诞生出妖邪魔物，你们一定要多加小心。我们一定会小心的，谢谢你啦，星秋。重修群玉阁比赛竞争激烈，不知道谁会是最终赢家。我看看，寻秋说的地方就在这附近吧，不过我好像什么也没看到。刚刚这里有特殊的仙家术法遮掩踪迹，我已经将其抹去了，可以再仔细寻觅一番。哇，好厉害，那我们再好好的找一找。咦，你们看那边是不是多了一只仙灵？
这里就消失了，要不要过去看看呢？是拓展课题吗？啊，我们刚刚不是还在瀑布吗？怎么突然就到了这里？好多云彩，感觉就像是在高高的天上。这里应该就是仙人洞天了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要找的明霞浮生石就在这里。真的吗？让我找找。咦，那不是我们刚刚见到的仙灵吗？快看，它钻到云彩下面去了。而且仔细看的话，这里的岩石和树也不完整。难道说云彩底下还有什么东西吗？这并非真正的云彩，而是隔断空间的术法。想要下去，需要先破坏维持术法的机关。好耶，那我们现在就去吧。这里有些魔物的气息，虽然不知道他们藏身何处，但还是小心为上。此即诞生之刻，战斗吧！嘿，驾！嘿，嘿，呀，哈，嘿，呀。
看来我们被当成入侵者了。无妨，像这样的麻烦我来处理就好。消失吧。嘿，战报吧。贤，嘿，宝印换剑。鸟叫阳华，灵骨鱼子魂出。机关的核心暴露出来了，趁现在。石壁看上去好像不太一样，我们走近一些看看吧。
奉行，听令，滚出！这明谷于此险胜，三叔体气。随风而去吧，焚烧吧！此即待生之刻，捏造阳华。剑冲，束手扶珠吧！小姐说的明霞浮生石，没想到居然这么大。这倒也是，可是它为什么没有浮起来呢？浮生石在未激活的状态下并不会浮到空中，外观虽与寻常石头不同，但重量却相似。只有激活之后，浮生石才会显露出真正的模样，挣脱尘世的桎梏，升入高空。原来是这样，申鹤真是见多识广。因为我的师父很喜欢聊天，闲下来的时候他会拉着我讲许多传闻，许多事我听的时候不感兴趣，却没想到有一天会派上用场。哦，对了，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，如果在这里激活就没办法带回去了吧，我们肯定也会被他带上天的。但是不激活的话，这块石头怎么看也有上千斤重，要怎么搬回去呢？不必担心，这点重量对我来说不算什么。要注意安全呀。放心，我知道大块的浮生石非常珍贵，会小心搬运，
不会有什么磕碰损坏。我？没错，就算是申鹤，被这么沉的东西砸一下也会受伤吧。搬运重物的时候要小心自己的安全，这可是常识哦。这样，多谢。那我就带着浮生石先走一步，之后再在工地会合吧。申鹤居然能搬得动这么沉的东西，他果然不是凡人。我们也早点跟上去，到工地附近去找他吧。老爷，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能举起这么重的石头，他应该就是传说中的仙人了吧？仙人在上，保佑我来年多涨点薪水。体积、成色均是上佳，保存又这么完好，我宣布这一项你合格了。在明霞浮生石这一项上可以给你满分，请问你的名字是？我的名字并不重要，我也并非是来参赛的。这块石头是别人托我运来的，他们应该很快就到。申鹤，还有宁光小姐的小跟班。原来是你们，怪不得能找到如此稀有的浮生石。不过我要再纠正一遍，我不是跟班，是秘书。嘿嘿嘿，秘书姐姐，这块石头可是我们大家一起找到的，怎么样，很厉害吧？实不相瞒，在我们目前收到的浮生石中，这是最好的一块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会以它作为群玉阁的基础，将修建工作推进到下一阶段。啊，顺便一提，宁光大人在附近租用了一些民居，想要休息的话，可以在那边下榻。那我就先告辞了，如你们所见，工地上还有许多事情要做。申鹤，刚刚我们来的时候，听到好多人在夸你呢。是吗？好冷淡的反应，奇怪，这时候难道不应该感到开心吗？要是有人夸派蒙很厉害的话，派蒙一定会挺起胸膛，露出骄傲的笑容。以前我也收到过差不多的赞美，他们称我为仙人，在我面前毕恭毕敬，仿佛我与他们隔着遥远的距离。但仙人就是这个样子呀，我们以前见过的仙人也都是特立独行，跟普通人完全不一样呢。可我终究不是。申鹤。没事，也许是从进入洞天开始，一路消耗了不少力气，身体有些乏了。我想想，百文刚刚说附近的民居暂时改建成了旅店，我们去那里休息一下吧。不必费心，我在野外寻一处僻静的地方打坐一段时间就好。不可以，遇到危险怎么办？饿了就要吃好吃的，困了就要躺在床上好好休息，不可以勉强自己。好，我记住了。嗯，这才对嘛，我们陪申鹤一起去旅馆吧。
闲聊的时候听说，克勤大人好像是去了孤营阁，还从我们这儿带去了不少工人。难道说那边也有什么工程吗？刚刚搬来浮生石的那位，应该是仙人吧？有了浮生石，工程就真正有了进展。这段时间大家估计会很忙吧。听说前沿军里不少同事被调去了孤云阁，说实话我有点担心他们的安全。又是你，没看见我在忙吗？什么时候开饭再叫我。嘿，你几位是要住店？哈，真是巧了，我们这里刚好还剩下最后两间空房。群玉阁选在这里重修，做工的、围观的、跑业务的、卖茶水的，络绎不绝。所以今儿个生意格外好，空房不多。好在几位来得及时。太好了！哈，其中一间客房正在打扫，估计半个时辰后会空出来。另外一间进门左转就是。这是客房钥匙。几位慢聊，我就先告辞了。那申和先进去休息吧，我们在外面等一会儿，顺便看看有没有好吃的。嘿嘿，刚刚我看到有一位进店的客人手里拿着好大一只烤鸡腿，等下我们给申和也买一只，就当是夜宵或者明天的早饭好了。那我就先去休息了，有什么事可以随时找我，我的睡眠很浅，只要你敲门我一定能听见。明天见。咦，那不是流云界风真君吗？他怎么来了？我们过去看看吧。你们已经见过申和那孩子了吧？如何？跟他相处的融洽吗？还好啦，果然流云界风真君也认识申和吗？那是自然，
除了常年生活在离月港的甘雨，现存的仙人们或多或少都与申河有过交集。哇，那申河的仙名是什么呀？虽然一直叫申河会很亲近，不过总觉得有些不太尊重呢。果然还是叫仙名比较好。仙名？申河为什么会有仙名？咦，仙人不是都有自己的称号吗？话是没错，但申河是人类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喂，你已经猜到了吗？所以只有我没看出来吗？难道在你们看来他与普通人类不同？感觉他总是想用一些特别直接的手段解决问题。哼，想当年本仙初次见他便是如此，从未变过。本仙是在一处山洞里捡到申鹤的，那时碰巧路过，察觉山洞中有魔神残骸的气息，本仙向来警惕，当即入内查看。山洞里的申鹤年约六岁，手中握着一把匕首，正与魔神残骸幻化而成的怪物对峙。听上去好凶险。本仙赶到时，他与怪物对峙已有数天之久。凡人之子大都身心脆弱，依赖父母庇护而活，但他不一样。如此凶险的阵仗，他却能熬过来，靠的不仅仅是强大的意志力，还有与生俱来的血性与杀意。在本仙清理掉那个魔物之后，他也不肯放松，还将匕首对准本仙，小心提防，直到确认本仙不会伤害他，才一声不吭地晕了过去。也就是说，如果流云剑锋真君没有路过的话，申鹤可能已经……那倒未必，本仙到现场时已能感受到魔神的怨念在逐步消散，继续僵持下去，获胜的恐怕也是申鹤。但还是很危险啊，为什么他那么小就要跟魔神的怨念搏斗呢？想来是人间万般磨难，他也想着一份。本仙见他无处可去，就收留了他。应当是说本仙，申鹤体质特殊，是修行仙术的好苗子。本仙与众仙家惜才，也愿意教导他。不过，他自幼表现出的杀性，并未因年岁增长而消除，甚至与日俱增。薛月柱言为他卜卦，称他是孤臣劫煞，煞气缠身，一伤亲朋。此事凶险，需以红绳锁魂，制住他骨血中的杀性。绑上红绳的他，整个人虽然安分下来，神情缓和之余，竟显得有些木讷。或许是由于红绳效力强大，顺带压制了其他情感。人海中相遇本是缘分，你们与申鹤有缘，还请多照顾照顾他。我懂了，所以流云剑锋真君是因为不放心申鹤才跟过来的吗？哼，岂会如此简单。如今的离月港看似太平，却也暗藏危机。当初宁光夸下海口，坚称如今是离月与人契约的时代，本仙倒要看看他能如何应对即将到来的风浪。他若处理得好，本仙愿意做他功业的见证人，若不能，仙家自会接手全局。好了，本仙耽搁你们许久，话就说到这里。天色已晚，早些休息吧。原来申鹤并不是仙人，只是跟随仙人一起长大。难怪他不希望被当成仙人，被别人恭敬的对待，反而会让他觉得困扰吧。或许是申鹤上次偷偷出山暴露了行踪，近些年关于他的传说也越来越多。听说离月港内有人依照传说给他写了一出戏，取名为《神女披冠》。戏文里说，他为了守护村民挺身而出。只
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。我的事，你们应该从师父那里听说了吧？哎，申鹤怎么知道？我想等你们回来再睡，但是一直没有听到你们的声音，我担心你们出事，到外面找你们，正好看到了师父的身影。再加上，你们从早上开始态度就有些奇怪，我就猜测是师父跟你们说了我的事情。毕竟，师父他很擅长聊天。嘿嘿，总之对不起申鹤，以前我也把你当成了仙人。没事，我并不在意，也怪我之前未与你们解释清楚，因为从过往的经验来看，解释也是徒劳。不过你们误以为我是仙人，却并未对我敬而远之，而是以朋友相待，对此我很感谢。毕竟就算是真正的仙人，我们也见过很多了呢。那就说好了，今后我们就是好朋友了，与仙人和人类都没什么关系，就是普普通通的好朋友。我记住了，虽然不知道我该做些什么，不过朋友这个称呼我很喜欢。嗯，休息了这么久，我们继续去找剩下的两件材料吧。不过在那之前，我们可以先去工地找宁光小姐的小跟班问问进度，毕竟明霞浮生石这么难找，想必没多少人能拿到吧。如果竞争对手提前放弃了的话，我们就不用那么着急了。对了，申鹤，昨天我们回来的时候在楼下买了烤鸡腿呢，分你一个，这个可好吃了。的确味道丰富，比我自己在野外烤制的要好吃一些。捆着，因为还没有修完呢。百文、北斗也在，还有不认识的人。群玉阁很大，为了确保平衡，我们将群玉阁的修建工作一分为二。在找到合适的浮生石之前，我们先在地面修建群玉阁的底座。浮生石准备完毕后，我们便将浮生石与底座结合，让半成品的群玉阁浮空到与山顶等高的位置。之后的修建工作会在上方完成，一切就绪后，我们便收起铁锁，让群玉阁飞到它该有的高度。百文小姐，我们这边带来了新材料。稍等，马上来。重建工作这么快就有进展，也是多亏了你找来的浮生石。宁光大人也说期待你们接下来的表现。没想到你这么快就找来了最主要的浮生石，我们算是来晚了一步。北斗也参加重修群玉阁的比赛了吗？没错，以前在海上冒险的时候偶然得到过一块明霞浮生石，就带过来了。看来明霞浮生石虽然很少，能找到的人倒也不止我们呢。对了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位是璃月的戏曲名角云锦云先生。你们好。这两位派蒙和旅行者是我的老相识了，这位看着有些眼生。申鹤，他们的朋友。
不必见外，既然是朋友的朋友，那就都是一条船上的人了。云先生也是来参加比赛的，碰巧要借用我的船，所以就一起来了。久仰两位大名，今日有幸得见。与申鹤小姐也是，虽是初见，但我有预感，今后我们定能相处愉快。不瞒各位，我很需要向宁光小姐提问的资格才来参加这次比赛。家父还算有些人脉，我找来的浮生石虽说小了些，倒也勉强过关。哇，这样来看的话，我们三个人就是竞争对手了呢。恕我冒昧，申鹤小姐也是来参赛的吗？不是，我没有什么想问宁光的问题，只是想帮他赢。这样的话，我倒是有一个更好的提案。宁光小姐说过，前三位找齐材料的人均可获得奖励。三次提问的机会，我们三人正好平分。与其相互竞争，不如团结起来包揽前三名。几位意下如何？听上去很不错，具体要怎么做呢？我明白云先生的意思了。最难找的浮生石，我们三人都已经找到了，剩下两样材料并非孤品，只要有一个人找到渠道，就可以解决我们三人的需求，是这样吧，云先生？正是。原来还有这样的办法。好嘞，那我先说我这边的情报吧。关于千奇核心，我这边有些线索，据说这核心打造起来不算困难，难在作为材料的几种矿石不好制备。我打算回船上问问素林听没听说过。你们，我们可以去城里请教一下寒风铁器的张师傅，你觉得呢？如此甚好，那就分头行动，无论哪边顺利，我们离胜利都更进一步。那我先走了，回见。嗯，我们也出发吧。说起来，云锦想要问宁光小姐什么问题呢？我正在为新戏寻找演出场地，宁光小姐眼界过人，我想请教她的看法。哇，是什么样的戏呢？派蒙也想听听看。戏是家父根据坊间传说呕心沥血所作，是一个描绘神怪仙女的传奇故事，其名为神女披冠。向着星辰。